今天已经是5月2号了，我今天的目的地就是前往佛山乡，这是我在云南的最后一站。去到那边准备物资，把充电设备都给充满电，咱们明天就准备进藏了。现在是上午的9点钟，起来收拾行李，接着出发。出发喽！到214国道有个6公里的上坡，先慢慢的搞上去吧。骑了1个多小时了，还有大约2公里就到国道上了。这2天都没怎么吃东西。这山里面也没什么饭店，除了在景区那边有几个小卖部。这又爬坡爬了这么久，我整的有点没力气了。带的垃圾终于可以扔掉了。骑了2个小时，终于从山区里走出来了。接下来又是连续10多公里的下坡。这会儿的风吹得好大呀，这沿途都没有什么吃饭的，我都已经累得都没有力气了。前2天这个观景平台很多人，今天都没人了。我就是从山底下爬上来的，这爬升有了500米，那边就是我露营的地方，真的很高呀，就从山底下那条路一直往上爬。接下来这段路又是在峡谷里悬崖上，大概有个10几公里的下坡，这都是前2天没有下完的。走了，继续前往西藏盐井方向。下坡下了10多公里，终于有饭馆了，在这里点了一份盖浇饭。我又去超市买了一些吃的，还有水。接下来还有20多公里的路程到达佛山乡，沿途都不怕了，先吃填饱肚子再说。吃饱了骑行就是有劲，又活力满满了。经过这几天的骑行，我感觉滇藏线的这一段路不如川藏线好走。它这全程从香格里拉开始都是这种悬崖路，四面环山，都是在这种峡谷里面骑行。沿途挺多做工程的，这条路上的灰尘特别大，一辆车过去全都扬起来了。对面这又是一条山路，这又跟昨天一样，形成了一个鲜明的对比。中途有许多这种小村子，都是几户人家，就类似于一个服务站一样，专门提供吃住给这些工人们。今天全天都是沿着澜沧江这条河一直走，这个颜色看着比黄河水还要浓一些。这种路就像是一座山，把它给从中间劈开了，在它的中间深处修的一条路，旁边都是悬崖路段，这两边也没有任何的保护措施，要观察通行，小心落石。下午6点钟，
平安抵达佛山乡。这个乡挺大的，旁边有好几家大型超市。我已经到了，这是我在地图上看到的青旅，没有办法在网上预定，进去问问。给大家看看我的房间，老板给我开的是一个标间，60块钱，这也算是我找到最便宜的了。我把我的充电设备全都拿出来充电了。其实今天要在外面露营的话也可以，但是我就是觉得这已经在户外露营个5天了，马上，这身上的衣服还有这汗水太脏了，必须要住店洗一洗了。这是我的换洗衣服，等会儿就洗个澡冲个凉，把这些衣服都洗一洗。等明天呢，进入西藏的那几天就继续在户外露营了。洗个澡换身干净衣服就是舒服。买了一包洗衣粉，回去把衣服洗洗，明天就准备进藏了。